大家好，谁能想到把吃剩的大米饭放在冰箱冷冻一晚，然后再直接放进开水里简单的煮一煮，出锅以后就是一道让大朋友和小朋友都无法抗拒的美食，比蛋炒饭和八宝粥还要受欢迎。首先，我们在碗里准备20克的小米，用清水淘洗2遍，淘洗干净，然后控干水分，先放一旁备用。这时候锅里面的生米饭已经完全烧开，现在我们就可以倒上淘洗干净的小米，搅动一下，把2种食材给它充分的混合均匀。随后我们就可以往里面加上核桃碎以及红豆，适量的莲子、桂圆和红枣，用勺子搅拌均匀之后，盖上盖子，转成中小火，给它冻煮25分钟的时间。煮到汤汁变粘稠，所有的食材非常的软烂。下面我们再往里面加上适量的葡萄干来丰富口感，喜欢吃甜的再加上1勺红糖。继续再用小火给它煮上2到3分钟的时间。出锅之前，我们再淋上一把清洗干净的枸杞，一道非常好吃的红糖八宝粥就做好了。口感香甜，枣香浓郁，再搭配上各种食材，营养也非常的丰富。清淡不油腻，转凉之后来上这么一碗，暖心又暖胃。剩米饭别再做蛋炒饭了，如果喜欢我的这种做法，就赶快试一下吧。